把这个导风叶可以硬拉下来的啊，它中间那2个固定的这个关节啊，它是豁口的啊，你直接撬就行啊。这个时候咱们就发现啊，它这台机器啊之前的这些铁丝网啊全部都锈烂了啊。一会儿咱们把这个铁丝网啊全部都给它拆除啊，这个已经锈烂了，咱也没有这个材料给它复原啊，就是给它拆下来就算了。这个东西不是很好拆啊，这整的我看这个马达这个地方啊，这个地方这个小盖啊，它是能掀开的啊，它旁边有一个固定的螺丝啊，把这个固定螺丝拧开之后，这个马达才能取下来。因为咱们准备给它做一次彻底的清洁，所以这些电动的东西啊，一定是一个都不能留的啊。中间这儿是一块胶布啊，这个胶布咱不能撕，所以说这块塑料板就在上边了啊。